Hello， 大家好，我是 Inset。对，今天呢，我们很荣幸邀请了一个新的师傅，就是阿詹西哈。然后我们也是一样，今天就在泰国福仙佛行啦。然后就是很荣幸的，就是可以邀请到这个师傅。还有，我是泰国福仙佛行的 William。简单来讲，就是帮我翻译这个师傅所讲的东西啦。然后今天我们的主题就叫做什么是帕安，因为也听说这个师傅是蛮厉害帕安的啦。然后我们就直接进入重点，我们先了解一下师傅是来自。是柬埔寨是吗？啊，对。然后为什么柬埔寨又会懂这些泰国的法哎？靠他们话，他们去柬埔寨啊，如假空，เพราะว่ามันก็อยู่ตรงกันก็ใช่。师傅讲泰国会有判案，然后柬埔寨那边也是会有判案，是因为在历史的时候，他们以前啊，他是在那个泰国那边的是伊朗那边，他是很接近柬埔寨的，所以就变了他们有一起共用这个判案。为什么泰国会出判案，然后柬埔寨也是会出判案？哦、，OK。然后听说这个师傅他之前是和尚是啊。为什么会突然间又做回阿詹呢？ที่จริงแรกๆอ่ะกูปาก็เป็นพระก่อนแล้วทำไมออกมาเป็นอาจารย์เกือบจะ20ปีประมาณ18ปี18ปีเป็นพระก่อนแล้วก็ใช่เป็นพระมา师父讲他其实是和尚出来的然后他为什么他会出家成为阿詹呢是因为他有很多那种帮人家提升那种人缘啊招财那种法事然后他也是很多那种善心是属于女性的所以他如果是和尚的身份呢、啊、他是不能够接触女性然后他不能动女性而且这种提升人缘的法事都是阿詹来做的然后他要走来走去出国那些也不是很方便所以他做和尚做了18年然后他出来做阿詹哇18年阿弥陀佛啊对哇very good 哦而且他的信仰是那种属于和尚的经文他们的法力偏向那种佛祖那边、啊、他每次做法事的时候、啊、用和尚的那种经文、啊、的跑不回力更厉害明白所以还是 more on 用那种佛法来帮人的不可以ทำพิธีก็ใช้ของคาถาก็ใช้สองอย่างได้จะใช้สองอย่างเฮ้ย师父他帮善心提升做法事的时候啊他是有下两个经文下去的一个是阿詹的经文一个是和尚的经文两个一起明白你两个一起来扶持加持这样子会比较好啊说明白然后我想一个比较矛盾的问题因为他是修和尚啊嘛然后我听讲啊判案就属于阴法会有冲突吗不把那边拍ใช่ไหม แล้วของพระเครื่องของเกี่ยวกับเรื่องผู้วิชานั้นคือครูบาฟ้องแต่คาถาของผู้นั้นเอง师父说他不会说好像你所提到的那种相冲的因为师父他会针对那个判案他是什么材料有什么因料然后来下经文来念经来录灵样因为师父说他所认知是告诉我判案其实有真还有因的因的是因为过后人们他们想要更加强啊提升他更加强所以才会有录到因料如果是真的话呢他就下的是那种他所说的那种和尚的经文如果是因的话呢他就像那种是阿詹那种经文、然后他是跟我说判案呢其实在历史上呢是因为他们很多人玩那种法术啊好像让异性来好像有做什么法事那种情将让对方来喜欢他然后过后那些人才研究出了那个判案出来给女性他们放在腰下这里专防这种江头专防这种情将是好像帮你挡江头之类的这种东西在他们的历史上哇明白然后我想问阿詹一下如果是真的判案的话可能就庙土啊还是一些比较可能市面上看得到的东西如果是阴的话是会用什么材料呢因为听说都非常的我们这里的人比较接受不到请问如果阴的判案是用什么材料呢就是说他所制作的大致上市面上判案มีของเขาแล้วของดำใช่ไหม แล้วของเขาใช้ของอะไรของเขานี่มันมีแบบว่าต่อไปมาก็มันมีผลแบบว่านิดๆหน่อยๆ他刚才告诉我如果是真的话呢都是用那种花粉啊然后还有那种人缘膏啊108种啊那种砖那种提升人缘啊各方面的然后还有那个就是用的那种是庙土我们所熟悉的然后还有就是有用到那个香灰啊香灰是我们点香在庙里面点香的那种灰而且是七种地方的灰七种地方的灰然后在要制作前然后就求我这些材料是要拿来做成判案的来帮助人们的然后他才制作成
如果是阴的话呢，是因为有些人他们要急啊，他们要急的效果，有些人他们的需求，所以就变成了有阴的判案，然后他们有锁金有放的都是那种有骨头啊、哦、骨灰啊，然后还有那种也是有，当然是有那种湿油一点的。但是刚才师傅有告诉我，这种如果你好好供奉是不会有什么大致上的问题的，但是如果久了久了的时候，因为他们如果有太阴的那种啦，他们会有一点反效果出来。哦，所以如果要供奉阴的判案呢，记得就是要供奉啊，然后点香给他们什么之类啦，就是好来好去，对吗？嗯。啊，แล้วอีกอย่างนึง，บางคนก็แบบว่าคนเขาบางคนก็คิดว่าเขาทำงานทั้งคืนจะได้ไม่มีผลกระทบไม่ดีจากเรา。师傅讲，现在的时代啦，因为很多那种不管是做片啊，还是做夜场啊的人呢、啊，他们都是有供奉判案，是因为他们很快的住供养者成员了、啊，所以他们大致上他们都喜欢用那种是阴的。嗯。但师傅说，如果是用阴的，你跟他求愿了过后。如果他真的是帮你达成，你是需要做回功德给他们的。因为就像师傅给我一个例子，就是我们需要钱，我们跟银行借钱，也是要还回给银行这样的东西。明白。如果你有跟他求愿的东西，你有给回，你有还愿，大致上是不有什么问题会发生的，不会说有什么反效果之类的。明白。OK， 下一个问题是判案的前身是什么？还有它的历史是什么？靠他们判案的，ที่จริงมาจากไหน？แล้วมีเรื่องอะไร？แล้วก็เลยส่วนมากเรารวมเหมือนกันเธอรู้วิชาในวิชานู้นมารวบรวมมัดการทำผู้พักงานนั้นแล้วพักงานจะมีพลัง其实他不是一个人来的他不像好像捆片这样然后他所学的法术是那种人员之类พักงาน呢其实它还是一个以前的时候他们所制作的一种一个人像这样子一个东西啦然后他们是有很多个师傅一起念经一起来注入能量然后才帮他取名叫判案的因为他们很多个师傅一起来念经是因为他们那个时代很多人玩那种黑魔法之类然后他们就是要制作这个东西出来专防降头防那些魔法的然后他们在制作的过程中然后也是会有加入那个红色的那个眼睛啊所以才会有判案为什么是红眼的属于一个那个时代的叫圣物吧圣物明白一样บางคนก็คิดว่าเป็น warrior ก็เป็นสมมติว่าพลังมีพลังมากกว่ามากกว่าแบบนี้ใช่ไอ้师傅讲在以前的那个时代他们战争的时候啊很多个师傅一起做这个判案出来的时候、啊、然后他们是很多那种战士啊他们都是愿意牺牲自己的生命啊然后把自己的灵掺入到那个判案那个生物里面啊然后到时很多位师傅在念经加持为的就是给那个判案有更强的法力来保护那个地方明白他算是一个守护那个地方的那个生物啊这样对明白แล้วสมัยต่อๆมาเพราะว่าพระงังนั้นมันมีพลังมันมีปองๆเขามันมีพลังคนที่ได้มาเขาแบบว่าเขาคิดว่าการมีพระงังอยู่ในตัวแบบนี้ก็มันป้องกันเขาแล้วก็ทําให้เขาขออะไรได้因为他其实师父说从以前的那个时代啊他这个พระงังเนี่ย就好像别人那种好像别人的信仰了这样子因为他就是有พระงัง在的地方我们就会感觉到安全因为他的力量可以强大到可以保平安那种防降头因为以前那个时代他们很多人玩这种黑魔法的他这个判案呢就有了他的成名度然后他就一直到现在这里都是人们所知道啦因为判案有了他就可以保平安就会防降头之类从以前一直流传到至今明白、OK 然后我就有一个新的疑问了就好像一个人他中了降头然后好像没有钱去清理还是什么啊还是没有能力去清理然后再请帕安来帮他清掉这个降头、是可以的吗他要说他什么话你困ตอนของดำแก้ของให้เคลียร์ก่อนแล้วก็เอามาป้องกันแบบนี้师父讲如果是你有中了降头然后你再恭请判案来贴身已经是不能够解降头了你一定要清理了先然后你再佩戴然后才可以防止到因为就像人们生病了过后你不吃药它不会好然后师父说其实不管是真的阴的都有这样的功效了是在于我们喜欢是哪一种有些人他们觉得好像有阴的他们有阴的话他们会害怕如果你害怕怕他的话就我们选真的会比较好你带到 OK 你觉得他有帮助到你就 OK 了然后有些人呢他们就认为竟然是要防黑降头的这种东西是不是有一个灵来帮你防会更好所以他们的想法也是这样其实两个都可以师父所说我明白可是刚才师父有提到就是如果你中四了来请判案是不可以的他的概念就好像
你发生意外了才买保险的概念是 claim 不到的。如果你先买保险，然后你发生意外才可以 claim， 这种概念是吗？类似这样啊，这样概念。然后其实我的概念就好像，如果你有带了帕安，帕安是可以挡降头嘛？如果那个人硬硬要下，其实也是属于会中一点点的，对吗？他要如果他什么啊？他什么啊？老迷崩。เวลาเรานอนก็เราไม่ต้องใส่นี่แต่ว่าเรามันมีอยู่แบบนี้คือการเหมือนกันแบบว่าคนที่มีครูบาอาจารย์ปูชาแบบนี้เขามันอยู่ป้องกันเราแล้ว师傅说如果那个人真的是有心要害你，一直下你降头的情况下啦，就算你有那个攀安防身，你也可以防到他的降头，但是他会弄到你的运势会降低，然后你会感觉到你做什么东西都不顺的。那个时候师父说你就需要去找师父来冲花梁去掉这些霉运。哦，明白，就是还是要有去清掉那些不好的东西。对，因为那个人一直弄的话，你怎样都会影响到你的运势的。明白，就算你不会中降头啊，因为大致上问题都要问完了，然后问帕安的功能是什么？提醒啊，帕安啊，咪玉玉元帮干啊，咪啊咪盘啊来帮。师傅说，其实帕安啊，它的功效啊，其实是很全能的。它是主要是它能助那个供养者成愿，好像因为有些人他们早次很难，他们就会供奉一个潘安，然后就求他好像我今天要做工可以帮我找钱，然后他本身就有那种也是有人缘的，所以他就会可以帮你找到那种提升你的人员啊，可以帮你找客人啊，所以它其实的功能也是很全面的，也是有帮你找到客人，自然你会有财经，然后它除了那种防降头啊保平安之类啊，它也是会保护你。明白。 OK， 其实呢我自己也是有供奉一尊的帕安，我觉得真的是你求什么小愿望哦，基本上都是会成愿。不要讲那种哦，两天后要买一间家这种就有点夸张啊，就如果好像小小的等下帮忙招鬼啊，因为我是玩这些探灵的 content 的嘛，如果讲说哦帮忙招鬼啦还是做什么东西啊，基本上哦他都可以做到，我觉得很神奇啊。可是千万千万不要拿来做坏事，对不对？我觉得都是一样的啦，每个师傅都是讲不可以拿这些东西来做坏事。我给你看，这样我去养了。那 this my 帕安，我用很久了咯，基本上这个哦，求什么小愿望啊，你有供奉的情况下都会实现。我觉得潘安是很神奇的一个东西，真的。我最近潘安个吹口热热，真潘安吹闷干的吧？昆弟他们干。李师傅说，他是虽然可以很快助你成愿。但是你求愿，你一定要记得还愿。对，要不是好像只是用它，然后不还它。对，所以就是说，如果你们要供奉这种阴牌的判案呢，记得要多做点好事，或者就是供奉啊，做好事给他们。因为我是常常有事没事，我都会做好事的。大家观众都明白我的人都懂啦。แต่ว่าบางทีก็ครูบาเคยบอกแค่นี้นะสมมติว่าแต่ว่าเราต้องไปทำเราไปพยายามทำตัวเองแบบว่าไปช่วยตัวเองด้วย师父说很多人认为呀，那个判案好像是无所不能一样，好像你求什么他就一定会给到你什么。其实他是他帮到你，他给你机会，好像你今天你开门市你做生意，他好像给你有客人来，但是你是自己没有帮自己，你只是完全靠他，你没有 serve 好他，你没有给他介绍好，你的机会也是会没有的。对，就是他给你有这个动力，重点就是你自己要有积极，自己也有 fighting 那个也要有那种心去，就好像他帮你铺好路，可是你自己也要去走那条路这样。对，不可能你有路哦，你还在那边睡觉啊，不可能的事情。对 OK， 然后大致上关于帕安的问题呢都完了，大家什么东西也可以在下面补充。对，然后我想问一下，这个师傅是擅长于什么法门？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เขาอยากรู้ว่ากูบาทำวิชาให้เขามันมีเสน่ห์แล้วก็แบบว่ามีโชคลาภด้วย因为师傅他擅长蛮多的，他也是会那种帮你招财，还有转你的运势，提升你的运势之类，还有人员，他都很专业。因为他是好像我们刚才早早所说到的，因为他用的都是两法，两个法门，一个是泰国法门，还有一个是柬埔寨法门。哦，然后也会解降，对，然后也会算命是吗？ดูดวงก็เป็น ดูดวง เกี่ยวกับเรื่อง ดูดวง นี่ครูบา ดูได้。因为师父他也是擅长帮算命的，因为他除了看你的出生日期，然后之外，他还有用他自己独特的那种第六感。哦。因为他跟我说每个人有五感，他就有那种第六感，他可以感应到那个人他遭遇什么，然后过后会有什么事情发生。我要 try 看 ，OK， let's try。เขาจะลองดูอะไรดูดวงหรือเปล่าแค่ปีนี้มันเป็นดวงของเขาด้วย
เขามันเป็นแบบว่าบางทีคนอิจฉาบางทีเขามันพูดแบบว่าตรงเกินไป因为师傅说你今天的运势不好，自然很多小人。但是师傅说你的命里就是很多小人来了，因为你的性格是一部分。因为师傅说你是太直接的人了，你没有转弯这样，所以有时候直接会得罪到人了。没有关系，至少我直。对，跳不挖高路窄，跳不挖高普通跟白，但话安尼个变你塞口。那安尼变你塞，但话บางทีเราก็ต้องรู้ว่าคนนี้ชอบแล้วคนนี้ไม่ชอบไหมแล้วก็ต้องมันดูกาลเทศะไม่ใช่แบบว่าแล้วพูดตรงโอเคแต่ว่าต้องดูกาลเทศะแล้วตอนไหนเราจะพูดดีกว่าคือผู้ชาย有时候讲直不是不可以但是那个人值不值得你来跟他讲对เพราะว่าบางคนเรียนวิชามาอยากจะแบบว่าอยากจะลองอยากจะว่าเธอมีวิชาแล้วเราก็ลองดูอะไรประมาณนั้นเธออาจมีพลังเราก็ต้องลองดูแบบนี้แล้วก็ต้องทำให้เรารู้สึกว่าเราโดนของไหมอะไรประมาณนั้นจริงๆเราไม่ใช่โดนของคือผู้ชาย说如果你因为你属于有修法的人了，他看得到没？古巴杜奥查麦卡米连维查，他考练有，不然没当คิดแบบเหมือนกันแบบว่าครูบาบอกว่าการเรียนวิชาอะไรเธอเรียนวิชามาเธอแบบว่าเรามันมีพลังเรามันวิชาอะไรต้องลองดู师父说他知道你有在修法他是希望你能够用这个东西来帮助更多的人因为不是每个人都有这种东西师父也知道你是在修这法哇这师父好厉害看得到我在修法哎那为什么呢那我的法厉害吗เขาอยากรู้ว่าเขาตอนนี้ก็มีเรียนวิชาอยู่ใช่ไหมถึงที่ไหนแล้วเขามันมีพลังอยู่ในตัวตนของเขา师父说你的法力啊，它还不怎么很稳定，你是会有70%这样子的。好像如果100%，它给你70%，因为你已经是修了很久，但是说100%还没有到。哦，我已经目前我的法已经有70%了。对，一家人เขาบอกว่าอยากจะให้วิชาของเขาแบบว่าจะให้สมบูรณ์นะเขาก็ต้องแบบว่าทำจิตใจให้สงบเพราะว่าเขาตอนนี้เขาอาจจะจำได้อะไรได้ต้องแบบว่าใจให้สงบเรียนสมาธิ5 นาทีหนึ่งทุกวันเอ๋สมมุติว่า你的法力如果你要再更上一层楼你有遇到一个瓶颈就是你有时候你太急有时候你太急了你忽略了之前的那种 basic 所以师父讲你可以再心静一点然后不要急然后再慢慢修就可以破这个瓶颈我发现这师父厉害我也没有透露过我的法术好像我听现在跟之前呢，这个师傅有看到什么东西吗？他不话听他啊，不他啊，闷的老干嘞。师傅说是有吵架，团队里有吵架，然后聊过，没有来一。闷干白话，บางคนมันอาจจะทำให้เขาไม่ใช่แค่ดวงตกนะ，ถึงรถชนตายก็มีนะ。对，师傅刚才有告诉我，好像刚才他有提到，因为你们这种是有一个机缘，你们是特别的人，你们有修法，所以就希望你们能够保持心术，真的用这个功能来帮助人家，而不是来害人。对，然后师傅说你们的团队是有人是弄你啊，啊。师傅看到这东西啊，嗯，有一个师傅有说这些东西很不好的，就算他弄不到你，他会弄到你的运势跌，然后有时候严重起来可能会遇到那种意外还是车祸的，然后可能弄不到我，还要弄我其他的伙伴，嗯。他不话出来，本身你考过，然后เอาพลังของเรานั้นมาช่วยคนมาทำหากินดีกว่าไง因为师父是他遇到这种事情好像知道你们的事情啊他其实他本身是很讨厌的他很讨厌那种好像有法力的人啊他们拿来害人比如说为什么要这样子做为什么不能行术证为什么有好像嫉妒的心出来就要去害人这样子因为我之前就是看到有这样子的情况本来我们团队讲出来呢是可能不相信可是就是我不要跟他讲情况下师父看到什么师父的口中表达出来因为我们看到没有那个说服力啊因为师父是泰国人嘛我也不可能跟他讲到话我们不认识的对今天第一天认识过的所以我也不给师父知道的情况下我只是跟他讲你看之前到现在我是有一个 team 一起修法什么的然后就有些事情发生啊他不我提前过迷恋个困过害过把肚哦买他ทำสมาธิฮัตทำแบบว่าจิตใจของเราให้สงบแล้วพลังก็มันมีมาเรื่อยๆ因为师父是知道你们是全部一起聚起来一起修法的然后师父是给你们的一个忠告就是拿这个力量来帮助人而不是要害人然后你们慢慢来修法好像打坐之类好像要行术正一点然后不要急慢慢来因为我们一直以来都是拿这个法度 help people protect people only no 没有害人 no kill people 没贪来过没没看过没没拆盘了啊上辈子那不少不偏偏不少不难受伤啊一刷手那莫不叫上辈子那不少不偏偏不少不少上辈子不偏偏不少不少上辈子不少不偏偏不少不少上辈子不少不偏偏不少不少上辈子不少不偏偏不少不少
比如说让你每一天打坐至少五分钟，然后来感应你的那个第三眼，然后你自然你就会有第六感越来越准。เดี๋ยวเขาบอกเขาว่าเขาอาจจะรู้สึกแบบว่าหัวของเขามันขึ้นมาแล้ว师父讲你会如果你去到你的第六感第三眼比较有一个程度了是吗，你去到某一个地方，如果那个地方有那种灵的话，你的头会好像麻一样的。嗯 ，OK， 本来就有了 ，Yes。他บอกว่าที่จริงก็มีอยู่แล้วเธอสมาธิ5นาทีครูบาบอกว่าเธออาจจะรู้สึกเหมือนกัน OK 智力来一下我是好奇啦刚才师父在念经的时候我手是很麻是什么东西来的对这个东西是你的能量师父的他才在他旁边放了他的力过去给师父哦放他给你在说的东西的时候就是你在守着他的力哦所以刚才我就感觉很我的手是 have energy in hand is your 师父 yeah 能量是在头那边灌下去的，就是如果你像你之前那样子，你就感觉到你整身麻吧，可是你现在你会就集中在一起。哦、good. So I can you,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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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I can feel energy in the two hand. When I pray for you, you feel like something like running or not? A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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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This one the same like power energy is come inside you. Oh.So cool. OK, 然后这个师傅呢会在这边是会从18号到31号10月对吗、啊、对的。OK, 然后大家都可以来找这个师傅解降头啊还是问一些就是算命啊那些花水啊其实他什么都有做啦还有改运啊还有躺棺材啦其实这个师傅都是有做啦。然后他也是蛮多人找他做那种专门找那种真偏财的尤其是偏财。大家有缘的话呢可以18号到31号这样跟这些泰国狐仙佛行 booking 啦，就是越早越好，越早越好啦，因为我怕迟的话就full了。然后这里是他们的地址，他们的电话号码，也可以在那边记得越早来 booking 越好啦，对不对？OK, 所以这影片呢也非常感谢就是这个阿赞还有 William。如果大家还想看下一集有什么佛牌呢还是什么也好呢可以在下面 comment。因为刚才就是智利有看到他旁边的那个守护神是 Pratchai。如果看你们有没有兴趣 Pratchai, 如果有兴趣的话也可以在下面多 comment。OK, 所以这个影片就到此为止。如果喜欢影片那就订阅赞分享吧见到下一段。如果不喜欢的话那我再想办法。OK, 就这样拜。Bye